追你到天涯海角，我看你怎么跑。生当胆汝之肉，死当坠汝之魂。鬼龙斩月刀，千里追魂，一刀索命。不杀此人，何以血恨？还我头来！拿命来！谁来与我同去？还不速速领死！虚如狗头，犹如探囊取物。一眼看透你的心事，你心中的防线已失陷，还不速速退走？从主之劝，博览群书。为将者，自当识天晓地。书读五车，云开见日，还有什么我不知道的？在我的眼中，你没有意义。心里如何想的，我已知八九。攻城为下，攻心为上。我替师祖把把脉，略懂略懂，什么都略懂一点，生活更多彩一些。曲有误，周郎顾，琴音过处，樯橹灰飞烟灭。火借风势，风助火威，权势荣耀欲望，都在这熊熊烈火中焚尽吧。天降烈火，尔等灰飞烟灭，烈火燎原，寸草无声。聆听吧，这献给你的镇魂曲，让这熊熊烈火焚尽你的罪恶。天公助我，雾龙满江，虚实难测，莫敢来攻。云从龙，风从虎，风随无意，变化无常。披星戴月，戾气洪荒，天眼四九，人遁其一。福望天恩，世讨汉贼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业火。大雾漫漫，唯惧天雷。锦囊妙计，保亲平安。风起，斗转星移，七星借命，起星辰之力，佑我蜀汉。不忘天恩，誓讨汉贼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业火。风起，此计可保你一时平安，此非万全之策，唯惧天雷。林之归武，如水之救象，扫清六合，席卷八荒。山不厌高，海不厌深，周公吐哺，天下归心。山不厌高，海不厌深，周公吐哺，天下归心。这一次轮到你了，准备好接受我的审判了吗？不管了，先打了再说，烦死了，不如上去杀个痛快。武神之怒，摧枯拉朽，我将化身你们的噩梦。哈哈哈，鲜血的狂欢，用热血满足我吧，等待你的只有死亡。哼，看你还如何挣扎。在勇武面前，智谋毫无用处。笑话，我的武力岂能被计谋掣肘？武神的怒火
不是凡人可以抵挡的。地狱之门就由我为你们开启。杀就要杀得痛快，只有鲜血才能使我愉悦。天王老子也保不住你，看我神威，无坚不摧，哪个说我有勇无谋？不管这些了，这才是活生生的地狱。凡人们颤抖吧，这是神之怒火。能屈能伸才是大丈夫，唐山赵子龙在此，置于死地方能后生，背水一战无胜便死。文韬武略兼备，方可破敌如破竹，军略绵覆，制敌千里。战东吴业火，烧敌军数千，业火映东水，不至战敌营。摧敌心神，克敌计谋，克险摧难，军略当先。屏风借势，以火带兵，战火如战旗，一网打尽。统军之法，不为以死相拼，诱敌而入，以待破敌之机。摧其壁垒，克其之营，如此扎寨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结联营之策，拒暴虐之贼。兄弟三人结义志，桃源阴气久长存，怒伤心肝也阻止不了这复仇之火。卓爱分痛师，虽万劫亦杀之。桃源结义，应一世之交，结草衔环，报兄弟大恩。龙怒降临，岂是尔等凡人可抗？龙翼怒火，如皆不能逃脱。国甲衔枚，结营如入无人之境，结营速战，措手不及，一袭敌军，挫其锐气，受主之欲，袭敌不惧，夺敌军锐气，杀敌方士气。尖锐之势，无亦可一人夺之。江东小儿，安敢啼哭？娃闻名只啼，孙孙十万秋。忍一时，风平浪静；退一步，海阔天空。牢记福利，志在千里。烈士暮年，壮心不已。赦你死罪，你去吧，老夫即是天命，顺应天意，得道得助，受命于天，既寿永昌。一鼓作气，破敌之声，天知道，轮回天要亡你。